这是 Mike Scott 为 LibriVox.org 提供的录音。中国上海，2006年5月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一，七，《春思》，李白。烟草如碧丝，秦桑低绿枝。当君怀归日，是妾断肠时。春风不相识，何事入罗帷。完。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